这个一点都不是笑话，这就是那个真理是需要束腰的。真理就是指着我们一种生活的标准跟原则。所以如果没有一个真理的生活和标准，那真的是到打仗的时候赶不出去。对。那这一篇讲到这个属灵的征战，弟兄姊妹，第一个我们需要认识到底什么是属灵的征战。弟兄姊妹，你可以回答自己，什么叫做属灵的征战？你想到属灵的征战，你会想到什么？我说征战，征战。你要跟谁打仗？什么时候你会在征战？你对不对？牧羊。祷告是运用这个，但是你要知道，你说军装箭是要来射，你什么时候会想到你要拿起剑？征战的时候。那什么是征战？什么时候是征战？很多时候啊，祷告啊，喂养牧羊那结果我们现在坐在这边，我们现在是在征战。刚刚明天有提到，也许弟兄姊妹没有注意到，以为只是一个发表，那我们坐在这边是一个征战，这个是一个发表还是一个真理呢？两节圣经弟兄姊妹可以参考一下。那这个所谓属灵的征战，根据真理，所有属灵的侍奉，所有跟属灵有关的工作，不管是任何的方式，或只要是摸着灵界的事，性质都是征战。只要摸着灵界，只要跟属灵有关的，弟兄姊妹想一想看，所有跟属灵有关的都是征战。对。所以聚会是一个征战，传福音是一个征战，我们个人祷告是一个征战，团体祷告也是一个征战。当你在那里读圣经的时候，是不是征战？是不是一读圣经就想喝？对不对？那你一祷告，其实奇怪，这个电话铃就响了。一祷告就想到好多事没有做呢。对。就是屁股就是这个，或者膝盖就是待不久。那是一个征战。连我们来聚会，来聚会之前早上，你发现事情很多啊。平常都没事，一到要聚会的时候，事情就来。我不知道弟兄姊妹有没有这样的经验？有。对不对？那为什么呢？因为是一个征战。那弟兄姊妹，如果我们不领会这是一个征战，我们就会大意，对不对啊？我们就会被攻击了，被暗算了，我们还不晓得。我们以为到了传福音才是征战。那其实所有属灵的性质都是征战。圣经根据在哪里？就是根据民数记1章3节，还有民数记4章3节。在民数记1章3节那里，这个记载摩西说，凡以色列中20岁以上能出去打仗的，你和亚伦要按他们的军队数点。那里讲到打仗，当然是一个征战。可是到了民数记4章3节，摩西又说，从30岁到50岁，凡进来侍奉，在会幕里做工的，那里的侍奉，凡进来侍奉的，在会幕里做工的，这个侍奉跟在1章里的那个打仗是同一个希腊字，同一个希伯来字。在1章翻成打仗，在4章翻成侍奉。弟兄姊妹，你就领会，在神的眼中，在属灵的界里面，侍奉就是征战，征战就是侍奉。所有跟属灵有关的，都是一个征战。站在台上讲的是一个征战，弟兄姊妹在台下听也是一个征战。只要这件事跟属灵有关，那就是一个征战。这个 Ed 弟兄 ，Ed Mark 弟兄他做一个见证，他说这个早年有一次他跟李弟兄一起配搭话语的信息在那预备这个材料，李弟兄很清楚，当他在那里预备这个话语、预备这个信息、写这个纲要的时候，他知道这是一个征战。那这 Ed 弟兄就做见证，当他刚正在读一段信息给李弟兄听的时候，在李弟兄
家了，突然叮咚叮咚，这个门铃响，在李丢家的门铃响，然后李丢就看一看，艾德就说：“这是撒旦。”然后艾德就说，他就不敢去看到底是谁进来，因为李丢说他是撒旦，打岔，那是一个打岔，对不对？你刚才预备话语的时候。这个竟然打岔，这个打岔不是说那个圣徒是撒旦，而是说他那个借着这件事情来攻击、来打岔。哎呀，这时候到底要不要去开这个门呢？也就常常说，这个一祷告的时候，电话铃就响，对，不要去接，对不对？门铃响了也不要去接。所有事情你知道都是仇敌一个攻击，你一接电话大概破功了。对不对？就中计了。等你回来，你就不知道祷告到哪里去。那好，那第二就是我们需要看见这个怎么征战，那就是这一篇里面讲到，我们需要根据以弗所的6章12到20节，要穿上神全副的军装。这个军装一共有几项啊？6加1，对不对？6加1。好，那这个6项，我自己以前一直都。我不知道弟兄姊妹，你记不记得6项哪6项？记一记就忘记了。读的时候记得，读完了就忘。这6项啊，我这次再帮助了理一理，也许会好。OK， 这6项就说这6加1嘛，第7项是祷告，对不对？如果祷告不算，就是以这个军装本身就是6项。那这个6项，照理论的分段也不错，它是分成2组。哪2组？前3项是1组，后3项是1组。你看一下经文的部分，圣经里面啊，这个前3组是1项，前3组这一项主要是主要是为了站立。你看这个6章的14节。在讲到第1项的时候，保罗就说，所以要站住，然后就讲了3项：第1，用真理束你的腰；第2，穿上义的胸甲；第3，以和平福音的稳固根基当作鞋穿在脚上，对不对？所以这3项是为了站住。那后3项是为了什么呢？你看这个第15节。15节的第1句话，也许弟兄姊妹不一定注意到。15节的16节，6章16节，他说此外，所以在保罗的领会里面，也许他也是分成2组，对不对啊？要站住的时候讲完3项，那原文就说这个 above 就说 above all， 就说我要讲第4项了，但是我在讲第4项之前呢，前面已经讲了3项。这3项之外，我还要再告诉你3项。他说此外，这个此外是哪？此外哪些呢？就外的前3项，对不对？除了前3项之外，此外还有后3项。所以前3项是为了站立，那后3项是为了什么呢？后3项是为了保护，或再加上攻击。后3项是为了保护。那然后前3项，这前3项的这个军装啊。是穿上，你看第1，他说这个真理是束腰，这个束啊一束上去就穿上去了，对不对？不会再拿下来，这腰带一打就是1天。那第2呢，义的胸甲是穿上，对不对？第3，这个和平福音的稳固根基是什么？是穿上，对，当做鞋穿上。这前3项都是穿上，为了这个站住。我们需要3项的军装，第1就是这个真理做腰带；第2就是这个义的胸甲，这个胸甲跟我们的良心很有关系。那第3就是这个和平，这个鞋是什么呢？鞋不是福音，鞋是和平。这个和平就当作福音，就成为这个鞋啊。这个鞋不是为了用来走路的，鞋是为了来站住。这跟我们的观念是不同的。那有真理。有义，对不对啊？义，然后再来呢，有和平，有这3项，我们就站住。义是跟我们的良心有关，
义的胸甲怎么取用呢？经历上要学会取用主的宝血。在祷告中，良心被控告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办呢？哇，弟兄生为他是高羊的血，要取用你的宝血。然后呢，第三就是要看见主在十字架上已经这个成就了和平，叫我们和神是和平的，和弟兄姊妹也是和平的。这是三项征战的一个基础，或者说一个根基。然后第四项，他说此外要拿起三样东西，拿起什么？盾牌，然后还要拿起什么？头盔，那还要拿起什么？就能三样是穿上的，腰带、胸甲跟鞋；三项是拿起的，连李永元的帽子他也是拿起。拿起一说他会放下，盾牌是拿起，不是穿上。跟拿起跟穿上有什么不同呢？拿起是要放下的，所以盾牌不是穿上，不是穿上盾牌，是拿起盾牌。遇到环境，遇到攻击，拿起，对不对？救恩的头盔，他也不是一直戴着，他是拿起那个救恩的头盔，一有攻击的时候戴上。对。那然后呢，再一个就是剑，这三项是需要拿起。那最后一项就是这个第八纲要的第八大点，第八中点就是什么？就是祷告。保罗说到，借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来怎么样？取用来取用救恩的头盔，就是话。神的话，就是每一项都是需要借着祷告来拿起的。那这是很关键的一项，那就是借着祷告。所有的装备这个项目都是借着祷告。祷告是运用军装唯一的路，祷告也是这个军装的凭借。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项，就是需要我们有更多的祷告。军装拿不拿得起来，是在于祷告；剑拿不拿得起来，也在于祷告。不是我读100遍圣经，那就是剑，而是在祷告中。这个话怎么样？活的、应时的、及时的、活的话出现，这个才叫做这个 rhema 话，还是我们在祷告中所取用的